晚上8点半，音乐节美食区的空气里充斥着几十种食物的香气，烤鱿鱼的咸腥，炸鸡排的油腻，蒜蓉酱的浓烈，还有一丝被海风稀释了的甜腻糖霜味。我，江夏，一个热衷于攒钱的大二学生，正坐在一个塑料凳上，对着一份价值不菲的网红炒面大快朵颐。油润金黄的面条色泽诱人，鲜亮的青菜与焦香的肉丝点缀其间，蒸腾的热气携带着浓郁的酱香。虽然花了我一天兼职赚的钱，但大学生嘛，人生追求朴素而直接，吃好穿好玩好。一想到学校食堂的菠萝焖蛋，这网红炒面贵一点似乎也没那么难以接受了。周围是鼎沸的人声，音响里传来的摇滚乐鼓点像重锤一样敲打着耳膜，远处主舞台的灯光刺破夜幕，偶尔能听到主唱声嘶力竭的呐喊。解决掉最后一口面条，我拍了拍略有饱腹感的肚子，把空盒子扔进旁边溢出来的垃圾桶，准备溜达回工作岗位。穿行在熙熙攘攘的人群中，各种兴奋的面孔从身边掠过，空气里躁动的分子让我也跟着有点轻飘飘的。靠近品牌展示区，这边离海边更近，咸湿的海风吹散了些许油腻的烟火气，灯光明亮，巨大的品牌 logo 在射灯下熠熠生辉。就在我转着脑袋观察周围的时候，前方靠近海边护栏的地方传来一阵不寻常的骚动。起初只是几声略显尖锐的叫喊，很快就像水滴入油锅，惊呼和议论声迅速蔓延，原本有序的人群像被惊扰的蚁群，推推搡搡着向周围散开。我一时没反应过来，被推了个踉跄，正骂骂咧咧的站稳，准备寻找罪魁祸首时，目光无意间越过前面的人墙，随着嘶吼声的响起，时间仿佛在这一刻被按下了慢放键。我看到一个人，不，那东西已经不能算作人了，他匍匐在一个倒地的安保队员身上，肩膀以一种诡异的幅度耸动着，脑袋深深埋下，发出令人牙酸的嘎吱声和沉闷的吞咽声，像是一头野兽在啃噬骨肉。暗红色的液体在地上蜿蜒扩散，浸透了彩色的地砖。而被扑倒的那个安保队员，双腿还在无意识地抽搐着，手臂徒劳地向上抓挠，喉咙里发出断断续续的被血沫堵塞的呵呵声。这画面太熟悉了，熟悉到我的大脑第一时间蹦出的参照物，竟然是《生化危机》里的场景。丧尸，这个荒谬又惊悚的词语像冰锥一样刺入我的脑海。不能吧？那不是电影里的东西吗？这应该是某种行为艺术，或者是狂犬病发作。没等我浆糊一般的脑子反应过来，那个攻击安保队员的人猛地抬起头，灰败的脸上沾满暗红的血迹，一双眼睛浑浊不堪。他喉咙里发出低沉的咆哮，摇摇晃晃地站了起来，嘶吼着扑向离他最近的一个女孩。快跑啊！这是什么玩意？凄厉的尖叫取代了之前的议论，恐慌像瘟疫一样瞬间传染了每一个人。品牌展示区这边积蓄的混乱如同被点燃的炸药桶，轰然爆发。原本已经没了动静的安保队员以一种扭曲的姿态从地上爬了起来，加入扑咬的行列。他的动作僵硬，速度并不算快，但那野兽般疯狂的模样足以摧毁任何人的心理防线。人群彻底炸开锅，我被身后一股巨大的力量推搡着，踉跄的往后退，耳边是呼啸的风声，震耳欲聋的尖叫声，还有令人毛骨悚然的嘶吼声。求生的本能让我顾不上多想，只能跟着人群盲目的奔跑，不知怎么的就被挤到了主舞台附近。这里同样一片狼藉，原本激情四射的舞台音乐早已停止，只剩下空荡荡的设备和胡乱闪烁的射灯。狂欢的观众失去理智，疯狂的追逐撕咬着周围的人群，椅子东倒西歪，充气加油棒和破碎的酒瓶散落一地，粘稠的液体和不明污渍在沙地上留下大片大片的深色。心脏在胸腔里疯狂跳动，我惊险地侧身躲过一个张牙舞爪扑过来的人，看着他失去平衡摔倒在地，挣扎着想要站起来。我喘着粗气，目光焦急地扫视周围，寻找任何可以藏身的地方。舞台侧边有一个临时搭建的板房，外面挂着充气沙发租赁的牌子。板房的小门开着，里面的工作人员不知去向，只剩下几个色彩鲜艳的充气沙发样品散落在角落。来不及多想，求生的欲望给了我前所未有的力量。我瞅准一个空档，脱离主流人群，几乎是连滚带爬地冲向那个板房。一股浓重的塑料味扑面而来，我冲到柜台前，双手一撑，利落地翻了进去。顾不上喘气，我第一时间转身，伸手拉上侧面那扇薄薄的塑料板门，咔嗒一声，将门后的简易插销插好。但这玩意儿能挡住什么？我心里一点底都没有。柜台下方有一个相对宽敞的空间，大概是用来存放杂物的地方，堆着几个未充气的沙发套和一卷宣传海报。我毫不犹豫地蜷缩起身子，钻了进去，紧紧靠在最里面的角落，
顺手拉过几个充气沙发套盖在自己身上，试图用这些带着浓烈塑料味的东西遮掩一下自己的气息。黑暗瞬间笼罩下来，这种情况下听觉格外灵敏，尖叫声、奔跑声、撞击声、咆哮声、撕扯声，还有各种无法分辨的令人头皮发麻的声音，交织成一首地狱的狂欢序曲。我感觉自己像一只被塞进罐头里的沙丁鱼，背靠着冰冷的柜体内壁，双腿蜷缩在胸前，手臂紧紧抱住自己，试图抑制住那从骨髓里透出来的颤抖。汗水浸湿了后背，黏腻地贴在皮肤上，很不舒服。我大口大口地喘着气，试图平复那几乎要炸开的肺叶，但空气中弥漫的淡淡血腥味，让每一次吸气都变成了一种折磨。各种恐怖的电影画面和现实中的血腥场景像走马灯一样旋转，这可比在宿舍里裹着被子看 B 级丧尸片刺激太多了。那种身临其境的压迫感是隔着屏幕永远无法体会到的。为了转移注意力，我开始小心翼翼地摸索这个狭小空间，手指划过粗糙的沙土地面，触碰到一些散落的充气沙发包装袋。在我膝盖顶着的正前方有一个抽屉的底部，我试探着轻轻拉开一条缝，里面杂乱地放着一些单据、纸笔，还有一个充电宝以及正在充电的手机。我小心翼翼地将充电宝和手机拿了出来，手机有密码锁，我随便尝试了几个数字，实在打不开也就没再管它。充电宝是普通的白色方块，上面显示着2格蓝色的电量，而连接线的接口是圆头的，和我已经关机的手机完全适配。感谢科技界的统一接口。我几乎是带着一种虔诚的心情，将数据线插进了自己手机的充电口。10几秒钟后，屏幕上终于亮起了那个熟悉的显示正在充电的电池图标，希望像一束微光，暂时驱散了盘踞在心头的部分阴霾。就在我盯着手机屏幕，焦急地等待它开机的时候，砰！一声巨响突然从我头顶炸开，整个柜台剧烈的一震，头顶的木板发出不堪重负的呻吟，灰尘和碎屑簌簌落下，掉在我的头发和肩膀上。我吓得浑身一僵，心脏瞬间跳到了嗓子眼，整个人如同被点了穴，动也不敢动。紧接着，凄厉的惨叫声响起，近得仿佛就在我耳边。我的大脑一片空白，全身的血液仿佛都凝固了。我能清晰地听到牙齿撕裂布料和皮肉的声音，能听到骨骼在巨大咬合力下发出的细微咔嚓声，能听到吞咽液体时发出的咕噜声。隔着一层不到2厘米厚的木板，一场血腥的屠杀正在上演。我蜷缩在底下，胃里一阵翻江倒海，恶心的感觉不断上涌，一股浓烈的铁锈味透过木板的缝隙渗透进来，盖过了原本刺鼻的塑料味。一滩粘稠的暗红色的液体沿着垂直的柜体边缘蜿蜒而下，不紧不慢地滴落在我面前不到30厘米远的地面上。每一滴液体落下，都在浅色的沙土地面上溅开一小朵暗红色的花，随即迅速渗透下去，将那片土壤染成一种不祥的深褐色。我死死地盯着那不断扩大的深色痕迹，喉咙发干，连咽口水的动作都变得无比艰难。不知道过了多久，也许只有几分钟，也许有1个世纪那么长。头顶的咀嚼声和嘶吼声渐渐平息，取而代之的是一种缓慢的拖沓的摩擦声，似乎是那东西在移动。就在这时，我的手机屏幕突然亮了起来，熟悉的开机动画出现在屏幕上，在这诡异恐怖的环境下，竟带来一丝不合时宜的亲切感。我颤抖着拿起手机，刚一解锁，通知栏就像爆炸了一样，被各种社交媒体的推送信息填满。热搜已经完全被相关消息淹没，标题一个比一个惊悚。井号：云市云海区海边音乐节爆发不明袭击事件。井号：多地出现狂犬病患者疯狂咬人。井号：暴动、丧尸、感染。疑似一种感染能力极强的病毒正在快速传播。视频画面晃动得厉害，充满了混乱和尖叫。时间大多数集中在10几分钟到半小时前。不仅仅是我所在的这个沿海城市，好几个临海的地方都出现了类似的报道。平台似乎也自顾不暇，任由这些血腥的视频在网络上传播。我点开一个热门话题下的评论区，里面更是乱成一锅粥。这绝对是丧尸，跟我玩过的游戏一模一样。我在长环商场，外面全是咬人的。我们被困住了，有没有人救救我？什么电影的宣传这么真？丧尸在哪呢？我怎么没看到？猜测、恐惧、求救，各种信息交织在一起，拼凑出一幅混乱的图景。外面的尖叫与奔逃声比之前更加凄厉绝望，如此大规模的感染显然正在全面爆发，不能再待在这里了。
这个海边音乐节场地是临时搭建的，除了几个售卖点和厕所是简易板房，其他全是帐篷。售卖区和市集区甚至是那种四面漏风的推车，根本没有任何坚固的防御可言。而且这里人流量巨大，简直就是病毒传播的温床。现在或许还能趁乱跑掉，再过一会儿，等人们被大规模感染，或者出口被彻底堵死，这里就会变成一个巨大的露天屠宰场。我迅速行动起来，将那个充电宝和2个手机一股脑塞进口袋里。余光扫到旁边一个打开的纸箱，里面是叠放着的充气沙发，纸箱边缘插着一把银色的开箱剪刀。我将剪刀抓进手里，虽然心里知道这东西对丧尸可能没什么用，但好歹算是有了个武器。冰凉的金属让人有种莫名的安心感。我打开手机的录像功能，身体往外稍微偏了偏，伸直手臂，将手机悄无声息地探了出去。录了大概20秒，我迅速将手机收了回来，手心全是冷汗。我回放了刚才录制的视频，因为位置受限，旁边的情况没能录到，不过已经足够了。视频中，充气沙发售卖点斜对面方向，可能是因为事发突然，人群本能地朝着记忆中最熟悉的出口涌去，结果就是把大量的丧尸也吸引了过去。主入口方向黑压压一片，人影攒动，嘶吼声即便透过手机扬声器也能模糊听到，显然已经堵死了。而我所在的这片区域，靠近舞台后方和员工通道，虽然也有零星的丧尸在游荡，但数量肯定没有主入口那边多。我心里有了主意，系紧运动鞋的鞋带，深吸一口气，小心翼翼地拨开侧门的插销，透过门缝再次观察外面的情况。确认安全后，我猛地推开门，用体测时跑800米的速度，朝着员工通道的方向，头也不回地冲了过去。脚下的地面黏糊糊的，分不清是血还是别的什么，每一步都让人心底发毛。我不敢停顿，生怕一停下来，发软的双腿就会再也跑不动。显然，想到这条员工通道的不止我一个人，许多穿着制服的工作人员正惊慌失措地往外冲。路边倒下的人一动不动，身下阴开大滩暗色，有的正被曾经的同事扑在地上疯狂撕咬，短促而凄厉的惨叫狠狠刺进我的耳膜。就在我闷头狂奔，冲过一个堆放音响设备的拐角时，一道黑影猝不及防地迎面扑来，带着一股浓烈的血腥和尸臭。我只觉得全身的汗毛瞬间炸起，瞳孔收缩，大脑根本来不及思考，手里的剪刀就猛地向前刺去。扑哧一声，整个剪刀刃身几乎全没入了这只丧尸浑浊的左眼里。温热腥臭的液体瞬间飞溅出来，几点粘稠溅在我的脸颊和嘴角，我只感觉胃里一阵剧烈收缩，差点当场吐出来。但这只丧尸的动作只停滞了几秒，喉咙里发出一声更加狂躁的嘶吼，挥舞着干枯的双手执着地向我抓来。我反应极快地松开剪刀柄，目光扫过斜前方一顶印着红十字的白色帐篷。在这只丧尸扑上来的瞬间，手脚并用地撞开了医疗站的门帘，跌了进去。帐篷里一片狼藉，药品、纱布、绷带散落一地，角落里立着几个金属输液架，我连滚带爬地扑过去，一把拿起来，沉甸甸的输液架入手一片冰凉。刚转过身，那只丧尸已经嘶吼着跟了进来，眼睛里还插着剪刀，满脸血污。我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或许是恐惧到了极点转化成愤怒，或许是潜藏的一身蛮力，我双手紧紧握住输液架的杆身，像打棒球一样卯足了劲，朝着那颗令人作呕的脑袋狠狠抡了过去。当一声闷响，像是敲在了一个半空的西瓜上，丧尸的脑袋猛地一歪，动作顿了顿，黑色的粘稠液体从耳朵和鼻孔里渗了出来。梆梆梆，我根本不敢停，也顾不上什么技巧，只知道疯狂地挥动手里的金属架，朝着丧尸的头、脸、脖子，所有可能致命的地方猛砸。血液和脑浆之类的混合物四处飞溅，桌子上、地上，还有我的衣服上都沾上了星星点点的污秽。不知道砸了多少下，直到那丧尸终于软软地瘫倒在地，脑袋几乎成了一滩烂泥，彻底没了动静，我才像虚脱了一样拄着输液架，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休息了半分钟，我松开输液架，这东西虽然好用，但太限制行动了。帐篷角落里放着一些清洁工具，我拿出一把扫帚，一脚踩在扫帚头与木杆的连接处，咔嚓一声，木杆应声而断，尖端形成了尖锐的木茬。我拿在手里满意的看了看，比剪刀长，比输液架顺手，是再好不过的武器。我在帐篷内转了一圈，从桌底找到了一个双肩包，将2部手机和一个充电宝放进去，又搜寻了一些还能用的绷带、碘伏、棉签以及一些基础药物等，同样放进了背包。
背起双肩包，拿着木棍，我继续朝着员工通道出口的方向狂奔，心脏还在狂跳。但奇怪的是，亲手解决掉一个丧尸之后，那种对未知生物的恐惧似乎稍微退去了一点。至少我知道了，这种怪物并不是不死无敌的。又跑了一段路，我已经能看到前方员工通道出口那模糊的轮廓了。旁边的非机动车停车区，一只丧尸正趴在一个人身上埋头啃噬。似乎是听到了我急促的脚步声，那只丧尸猛地抬起头，沾满鲜血和皮肤碎屑的下巴看起来格外狰狞，浑浊的眼珠瞬间锁定了我，嘴里发出一声低吼，四肢着地，像野兽一样朝我扑了过来。要是几分钟前，我可能已经吓得腿软了，但刚解决了一只丧尸，此刻肾上腺素还在体内疯狂奔涌。看着那张血盆大口，我没怎么犹豫，双手紧握木棍，朝着扑来的丧尸用力捅了过去。扑哧，一种刺破某种柔软阻碍的触感顺着木棍传来，木棍的尖头直接从丧尸的后颈处穿了出来。他的动作瞬间僵住，发出咯咯的怪声。随着木棍拔出，丧尸也直挺挺地倒下。我将沾了粘稠鲜血的木棍尖端在地上蹭了蹭，准备去停车区看看有没有能用的车。路过那个被丧尸啃食的人，脚步瞬间定在了原地。那散乱的头发下是一张我熟悉的脸，是比我大3岁的林姐，也是来兼职的。她人特别好，像个大姐姐，知道我馋，经常偷偷给我带她自己做的小蛋糕。上次我搬东西扭到手，还是她翻出自己的红花油给我揉了半天。可现在她毫无生气地倒在肮脏的路边，头发被血和尘土粘在脸上，手指无力地捂着脖颈上的伤口，鲜血鼓鼓地往外冒，染红了她浅色的上衣。她的眼神已经开始涣散，但在我看过去的时候，似乎凝聚起最后一点光，紧握的右手忽然松开，啪嗒，一把系着蓝色卡通挂坠的电动车钥匙掉在了地上。她费力地抬起沾满血污的手，指向了不远处一辆粉色的、看起来小巧可爱的电动车。她的嘴唇翕动着，似乎想对我说什么，但最终只能从喉咙深处挤出断断续续的、被血沫堵塞的呵呵声。我心里像是被什么东西狠狠揪了一下，又酸又涩。我上前捡起了那把还带着体温的钥匙，这才注意到林姐手边还有一部手机，屏幕一角已经碎裂，但上面的字还能看清。很简单的一句话，打在空白的备忘录上：爸爸妈妈，我爱你们。句子中间夹杂着许多乱码字符，屏幕上是已经半干涸的指印和血痕。一股难以言喻的悲痛涌上喉咙，堵得我发不出声音。我紧紧攥着那把钥匙和碎屏手机，看向林姐已经开始失去焦距的眼睛，坚定地对她说：林姐，我会替你转告叔叔阿姨的。我不知道她听没听见，但在我说完这句话的瞬间，她痛苦紧绷的嘴唇似乎极其微弱地向上勾了一下。我不敢再耽搁，转身冲向那辆粉色电动车，拧动车把窜了出去，沿着员工通道冲出了音乐节场地这片人间炼狱。公路上，路灯昏黄的光线勉强照亮路面，几辆车歪斜的抛锚在路中央，车门大开，里面空无一人。风吹过空旷的道路，带来远处隐约的警报声和浓郁的血腥味，冰冷无情，让我体内沸腾的肾上腺素渐渐平息。眼眶一阵难以抑制的酸热，滚烫的泪水不受控制地涌出。直到亲眼看见熟悉的人死去，我才真正的对这场突如其来的灾难有了实感。这不是电影，不是游戏，死亡离得如此之近，或许就在下一秒，我就会像林姐一样，带着对父母无限的眷恋和不舍，彻底离开这个世界。电动车轮碾过空旷的沿海公路，发出单调的嗡嗡声。风裹挟着海水的咸腥，以及某种化学制品燃烧后的刺鼻气味涌进鼻腔，挥之不去。几辆汽车撞在一起，有的侧翻进排水沟里，有的冲破了护栏，引擎盖扭曲变形，碎玻璃洒了一地。更远处，隐约能看到有零星的身影在追逐着四散的人群，尖叫声、哭喊声若有若无地传来。我保持着适当的速度，太快容易失控，撞上障碍物；太慢则可能成为移动的靶子。幸好这辆小电驴足够灵活，让我能在撞毁的汽车残骸和偶尔扑出来的丧尸之间惊险地穿梭。行驶了大概1000米左右，前方的道路被彻底堵死，两辆庞大的公交车撞在一起，几乎将4车道的公路完全封堵。更糟糕的是，这一段的路灯似乎都出了问题，周围陷入一片令人不安的黑暗，只有远处城市边缘隐约的火光和惨白的月光提供着微弱照明。黑暗是丧尸最好的掩护，也是我最大的障碍。我把电动车悄无声息地停到路边一棵行道树的阴影里，仔细观察那2辆公交车周围，阴影重重，
似乎有不止一个身影在晃动。我没怎么思考，就下了决定，硬闯风险太大，何况现在是对我不利的黑夜。我必须先找个地方躲起来，决定下一步该去哪里，而不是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在危机四伏的公路上乱窜。我的目光落在了右手边一个小小的、看起来荒废了的临海公园，杂草丛生，儿童滑梯孤零零地立着。树木掩映间，我隐约看到了一个方方正正的白色轮廓，似乎是公厕。不再犹豫，我推着电动车，借着杂草和树木的掩护，小心翼翼地朝着公厕靠近。周围十分死寂，只有风吹过树叶的沙沙声，以及我自己粗重的呼吸声。公厕是那种老式的单体建筑，男女分开，各有独立的门。白色的外墙在月光下显得有些瘆人，上面似乎还有些深色的喷溅状的污渍。洗手台就在外面，陶瓷台面和上方的镜子上留着几道触目惊心的血手印，地上也有一滩已经干涸的印记。我的目光不由自主地落在水龙头上，喉咙干得发痛，像有砂纸在摩擦。从音乐节逃出来到现在，我滴水未进，加上高度紧张和剧烈运动，身体已经有些缺水的迹象。可是自来水能喝吗？电影里那些病毒很多都是通过水源传播，万一这丧尸病毒真能污染水源呢？我舔了舔干裂的嘴唇，强行把视线从水龙头上挪开，将电动车小心翼翼地推进厕所隔间的空地，关上女厕所的塑料扣板门。消毒水刺鼻的气味、霉味以及排泄物的臭味混杂在一起扑面而来，虽然不算好闻，但至少比外面的尸臭强点。我握紧木棍，挨个检查隔间，大多数门都虚掩着，里面空荡荡的。检查完最后一个隔间，确认安全后，我松了一口气，闪身进入隔间，背靠着冰凉粗糙的瓷砖墙壁，蜷缩在狭小的空间里，我一直紧绷的神经和肌肉终于松懈下来，瘫坐在地上，一动也不想动。但还有更重要的事，我掏出手机，电量靠着充电宝勉强维持在 40-50%。家庭群里的未读信息已经99加，还有几十个未接通的电话，爸妈的消息一条接一条。语气从最初的焦急到后来的恐慌，甚至带上了哭腔。夏夏，我看网上说你们那边出事了，你怎么样啊？新闻越来越吓人了，你们学校有没有事？夏夏，接电话啊，你千万别吓妈妈。我只觉得鼻子一酸，手指颤抖着在对话框里打下字：爸妈，我没事，别担心。我和舍友出去玩，手机没电了，刚回到宿舍充上电。我们学校没听说有感染者，校门已经封锁了，很安全。我了解我爸妈，要是让他们知道我现在的处境，肯定会着急的饭也吃不下觉，也睡不好，说不定还会不顾一切的开车来找我。我不想让他们陷入危险之中。父母关心的信息接踵而至，我打开手机银行 App， 看着自己这些年攒下来的小1万的余额，有零有整，全转给了爸妈，让他们趁老家那边还没出现感染者，赶紧去多买点吃喝的囤好。爸妈并没有收，全部退了回来，说他们还有些存款，这些钱让我自己拿着以防万一。我吸了吸鼻涕，一直强撑着的情绪终于崩溃，鼻头涌上难以抑制的酸楚。我把脸深深埋进并拢的膝盖里，牙齿死死咬住下唇，肩膀剧烈耸动着，滚烫的眼泪无声地涌出，迅速浸湿了膝盖处的布料。我想家了，想妈妈做的红烧肉，想爸爸做的糖醋排骨，想我那张软绵绵的小床。不知道哭了多久，直到眼泪流干，只剩下空落落的疲惫。我用脏兮兮的袖子胡乱抹了把脸，重新拿起手机，点开社交媒体平台。现在时间是晚上10点，距离灾难爆发仅仅过去了1个半小时左右。而社交媒体上各种真假难辨的消息疯狂刷屏，有在国外留学的博主发回消息，说国外多个城市也出现了类似的感染者，而且情况比国内更混乱，有些地方甚至已经出现了大规模的抢劫和骚乱。也有人开始总结观察到的丧尸习性，写在帖子里分享，比如对声音敏感、视觉依赖运动物体、破坏头部杀伤力最强等等。我一遍遍地看着这些零碎的信息，试图将它们刻进脑子里。就在这时，手机屏幕顶端突然连续弹出了数条加粗的紧急通知，来自国家应急广播系统。通知的内容很长，但核心意思明确，大致讲了3件事。1. 国家已启动最高级别应急响应，确认全国近1/3的沿海城市出现大规模暴力事件，原因尚未完全明确，但已将感染者定性为已丧失生命体征的危险个体，强调这种生物没有痛觉，不需要休息。2. 军方正在全力行动，依托地理优势和现有防线，
紧急建立一条覆盖主要受灾沿海区域的巨型封锁带，旨在控制事态蔓延，保护内陆安全。一旦封锁线稳固，将立即组织力量对封锁区内展开救援。3. 呼吁幸存者保持冷静，优先自我保护，寻找坚固、高层建筑躲避，避免前往人员密集区域，保存体力静待救援等等。我看得心潮起伏，1个半小时，官方就已经做出了如此迅速且有力的反应，甚至已经开始部署大规模的军事封锁和未来的救援计划。这效率让人在绝望中不由自主地生出一丝微弱的希望。虽然封锁2字听起来有点冷酷，但这是目前控制灾难扩散最有效的方式了。我还是自私的希望在封锁区外的父母好友能平平安安的。这条官方消息像一针强心剂，让我稍微振作了一些。我不能坐以待毙，得为自己争取更多活下去的机会。我开始清点自己现有的资产：3个手机，1个电量已经耗尽的充电宝，1个装满了基础药物药品的背包，1根沾满污血的尖头木棍，1把粉色电动车的钥匙，以及1辆停在隔间外、电量快见底的小电驴。外套口袋里装了1根巧克力棒和几颗水果硬糖。这是兼职过程中给可能有低血糖的观众准备的，顺手塞在了口袋里。没想到现在成了我唯一的能量储备。不过因为1个多小时前才吃过一大份美味炒面，我现在并不觉得饿，小心翼翼地把它们重新放回口袋最深处。我打开手机，下载了这座城市最详细的离线地图包。公厕里没有食物，没有干净的水源，只能作为临时的避风港，长久待在这里是不可能的。我需要快点找到可能作为安全屋的建筑，而且这个安全屋还不能太远。电动车快没电了，这意味着我接下来的移动主要得靠2条腿。在遍布丧尸的户外长距离徒步，需要小心小心再小心。手指在屏幕上滑动、放大，目光扫过一个又一个可能的地点。学校不行，周围唯一的学校是高中寄宿制的，晚上8点半正值晚自习，大量学生聚集在教室和宿舍，人流量太大。居民楼不行，我对这边环境不熟悉，居民区建筑分散，小路交错，万一有什么突发情况发生，跑都跑不出来。最终我的目光停留在距离公园大约 1.5公里外的一个小型便利店上。我内心有点挣扎，这个便利店晚上9点整关门。丧尸爆发时，里面顾客或许比较少，但肯定还有员工。而且这种物资丰富的地方，很可能也会吸引其他幸存者，人多意味着争夺、冲突和不确定性。但是我找遍了周围，其他的选择要么更危险、更不靠谱，要么就是像五金店、服装店这种无法提供生存必需的食物和饮用水。这个便利店是风险最高，但也可能是回报最大的选择。待在这个公厕里，迟早会被饿死，出去搏一搏，或许还有一线生机。万一情况没那么糟呢？万一让我捡个漏呢？赌一把。下定决心后，反而有种尘埃落定的轻松感。我把3部手机调成超级省电模式，抱着那根粗糙的木棍，蜷缩在隔间的角落里，闭上眼睛。这一觉我睡得极其不安稳，每一个细微的声响都能让我从迷迷糊糊间惊醒，直到外面天色微亮，我才终于沉沉睡了过去。不知过了多久，耳边响起窸窸窣窣的声音，密集拖沓，仿佛是抹布在地上反复摩擦。心脏陷于意识猛地一缩，我倏地睁开眼，映入眼帘的是陌生的隔间门板和头顶惨白的瓷砖。我有几秒钟的茫然，不知道自己现在在哪。紧接着，记忆如同冰水泼面，让我瞬间清醒。我一个机灵，试图站起来，却因为长时间没动，双腿麻木得像2根木头，差点直接跪倒在地。我扶着冰冷的墙壁，一边龇牙咧嘴地活动酸痛的关节，一边竖起耳朵仔细分辨外面的声音。没错，不是幻听，公厕外的脚步声比昨晚密集了很多，夹杂着丧尸无意义的低沉嘶吼。我小心翼翼地踩上厕所里用来清洗拖把的矮池子，踮起脚尖，刚好能够到墙壁高处狭长的通风口。透过通风口的扇叶缝隙，我谨慎地向外望去。现在已经是正午，但天色却黑沉沉的，铅灰色的云层低垂，让空气也染上压抑。仅仅1晚上的时间，公园里的景象已然大变。昨晚我进来时，这里还空荡荡的，此刻却至少有10几道僵硬的身影在草坪周围漫无目的的徘徊。他们穿着各种各样的衣服，像一群迷失了方向的提线木偶。我的心沉了下去。看来丧尸病毒传播得相当快，感染范围在急剧扩大。这些丧尸似乎在本能地朝着建筑更密集、人流量更大的城市中心区域移动，这对我无疑是不利的。我必须想办法引开他们。
昨晚在社交媒体上看到的信息在脑子一闪而过，我立刻在女厕所里搜寻起来。垃圾桶、洗手液瓶子，各种大小的塑料瓶。我拿着这些东西再次爬上拖把池，深吸一口气，捏着一个空矿泉水瓶，从通风口百叶窗的缝隙找准角度，用力朝厕所侧后方的石子小路扔去。哐当，塑料瓶滚出去老远，在安静的小树林里发出清晰的声音，效果立竿见影。周围那些原本慢悠悠晃荡的丧尸几乎同时顿住，浑浊的眼珠齐刷刷转向声音来源。低沉的嘶吼声陡然升高，变得兴奋而狂躁。离得最近的几只丧尸立刻调转方向，拖着蹒跚的步伐，朝着瓶子落点加速移动过去。有用！我心头一喜，立刻将剩下的东西也接二连三地从不同角度扔了出去，制造出多个分散的声源。很快，公厕后方以那些杂物落点为中心，成功地聚集起了一小群被声音吸引的丧尸。他们围着那几个破瓶子徒劳地低吼抓挠。我轻手轻脚地推开厕所门，骑上粉色小电驴，转把直接拧到底。小电驴发出一声轻微的嗡鸣，像离弦之箭般窜了出去，冲出了公园，重新回到了沿海公路。街道上的景象比昨晚更加惨烈，连环相撞的汽车到处都是，有些还在燃烧。黑色的烟柱扭曲着升上天空，空气中弥漫着橡胶燃烧的刺鼻气味和浓郁的焦糊肉味。路面上散落着各种各样的物品，行李箱、高跟鞋、孩子的书包，一只孤零零的泰迪熊玩偶，身体被钢丝刺穿，洁白的棉花露出，沾满了泥污和暗红色的斑点。我利用电动车小巧的优势，在废弃车辆和杂物之间灵活地穿梭。就在我拐过第3个路口，已经能看到远处逐渐多起来的建筑物时，电动车的电量指示灯闪烁了几下，然后彻底熄灭了。我心里叹了口气，将这个才认识1天的好战友推到路边，藏进了树后。没了代步工具，我果断放弃了危险重重的主干道，看准路边茂密的绿化灌木丛，一头钻了进去。沿着灌木丛和建筑物的方向走，期间又遇到了几次零散的丧尸挡路。我故技重施，从路边捡起小石子，或者故意踢翻空的垃圾桶盖来制造声响，成功的将它们引开。整个过程小心翼翼，但总算有惊无险。天色渐暗，临近傍晚的时候，周围的建筑逐渐密集起来，从低矮的灌木丛变成了一排排相对整齐的2层连排公寓。按照离线地图的指示，只要穿过这片公寓区，再过一个路口，就能到达那家小型便利店了。希望近在眼前。我躲在一辆布满灰尘的轿车阴影里，仔细观察着前方的公寓区。这里似乎经历过混乱，不少公寓的门窗都有破损的痕迹，地上散落着杂物，但此刻看起来相对安静。我贴着墙根快速向前移动，然而意外总是在不经意间到来。就在我刚拐过一个墙角，身体因为惯性继续向前冲时，眼角余光猛地瞥见前方公寓门口一个装饰性的小屋子里有什么东西动了一下，是一只狗，不，准确来说是一只丧尸狗。这只丧尸狗体型不大，浑身皮毛脱落大半，露出腐烂的肌肉和森森白骨，一双眼睛是浑浊的灰色，正死死盯着我，喉咙里发出危险的咕噜声。我浑身血液瞬间倒流，还没来得及转身，丧尸狗就像一道灰色的闪电，猛地从狗屋里扑了出来。它的速度太快了，远超那些动作迟缓的人类丧尸，几乎是眨眼间，那股带着腐烂气息的恶风就已经扑到了身后。我根本来不及思考，下意识侧身往旁边一滚，刺啦，手臂传来一阵火辣辣的剧痛，我重重撞在旁边的墙壁上，手在墙壁上胡乱一撑，试图稳住身体，却没注意到上面有一截裸露的锋利钢丝，掌心被划开一道又深又长的伤口，鲜血瞬间涌了出来，顺着手腕往下淌，浓郁的血腥味在空气中弥漫开。那只扑空的丧尸狗在地上灵活的一滚，立刻调转方向，灰白色的眼珠死死锁定我流血的手，变得更加狂躁，嘶吼着再次扑上来。我顾不上钻心的疼痛，双手死死握住木棍，对着再次扑来的丧尸狗狠狠捅了过去。但它的速度实在太快了，脑袋一偏，木棍擦着它的脖梗划过，只带下一块腐肉。丧尸狗一口咬在了木棍中段，强大的咬合力让木棍发出嘎吱的呻吟，似乎下一秒就要断裂。在这生死关头，我发现自己异常冷静，借着丧尸狗的力道，我顺势挥动木棍，用尽全身力气将它连同木棍一起狠狠撞向旁边的墙壁。扑哧咔嚓，那个划伤我的钢丝精准地穿透丧尸狗的脖梗，木棍也应声而断。丧尸狗发出一声呜咽，松开了嘴，身体无力地挣扎了几下，
很快就没了动静。粘稠的血液顺着钢丝滴落，在地上晕开令人作呕的污迹。我拄着膝盖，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心脏快要从胸腔里跳出来，掌心的伤口还在流血，剧痛一阵阵传来。但还没等我缓过一口气，一阵熟悉的脚步声开始从四面八方汇聚过来，密密麻麻，越来越近。刚才的打斗动静，再加上新鲜的血腥味，像开饭铃一样，将附近的丧尸全都吸引了过来。完了！我头皮发麻，目光像雷达一样疯狂扫视四周。斜后方一栋公寓楼的入户门微微虚掩着一条缝，我来不及观察里面是否安全，拿出100米冲刺的速度，用尽最后的力气冲了过去。砰！厚重的大门关上。我大致看了眼屋内的状况，客厅里一片狼藉，家具翻倒，虽然看起来很混乱，但没有血迹，也没有丧尸。我推来一个沉重的布艺沙发抵在门后，手指在门锁上慌乱地摸索了好一阵，终于找到了反锁的旋钮，用力拧死。几乎就在门锁落下的同一瞬间，咚咚咚，沉重的撞击声和疯狂的嘶吼声从门外传来。幸好这公寓的门质量似乎不错，虽然震动的厉害，但暂时没有被撞开的迹象。掌心火辣辣的疼，温热的血液顺着指缝滴落，在地板上绽开一小朵一小朵刺目的红。我龇牙咧嘴地拿出背包里的碘伏、棉签、纱布等，将这些东西整齐地放在面前。处理伤口的过程相当惨烈，我之前哪学过这个？唯一的经验就是音乐节开始前，负责人紧急给我们这些兼职人员进行了10分钟的外伤应急处理培训。我拿着棉签草草清理了伤口，拧开碘伏瓶子，刺鼻的味道冲入鼻腔，想着长痛不如短痛，我心一横，对着还在渗血的掌心倒了上去。嘶！一股钻心的疼直冲天灵盖，我差点当场表演一个原地起飞，眼泪不受控制地飙了出来，太疼了，比被钢丝划到时疼100倍。手忙脚乱地忙活了半个小时后，包扎终于结束，一个新鲜热乎的粽子出炉。我看着自己的木乃伊左手，再次庆幸当初高考结束填志愿的时候没有选择去学医。伤口处理完毕，接下来就要探索这栋公寓了。外面天色渐黑，如果这栋公寓安全，我今晚就在这儿休息了。当然也是为了找一找有没有什么物资。我今天一天只吃了1根巧克力，肚子现在还在咕咕叫。我拿起旁边架子上的花瓶，开始在1楼小心谨慎地移动。厨房空空荡荡，一眼看过去只有一些设备和厨具，冰箱里还剩下几个苹果。我喜滋滋地拿了一个，也顾不上干不干净，满足地啃了起来。我大致看了眼周围，这家主人大概是个不爱做饭的，许多厨具都很新，跟没用过一样。我一边想着，一边漫不经心地打开了上方的橱柜。哦豁！那一刻，我差点感动地哭出来。柜子里满满当当堆着各种速食、泡面、螺蛳粉、酸辣粉、麻辣烫、自热火锅码放得整整齐齐，旁边还有燕麦片、速食汤料包。我站在原地，心脏因为激动而砰砰直跳。这些食物省着点吃，支撑半个月绝对没问题。这意味着我可能不需要再冒着9死1生的风险去那个便利店了，我可以就待在这个相对安全的公寓里，等待官方救援的到来。发现食物的喜悦转化为动力，我更加认真地搜查，试图找出某个角落里可能存在的物资。餐厅空的，电视柜空的，桌子底下空的。就在我稍微放松一点，准备去查看最后一个角落时，一阵细微的刮擦声从走廊深处的厕所传来。我的心一下子提到了嗓子眼，慢慢靠近，那声音更清晰了，里面有东西。而且他显然也嗅到了门外新鲜血液的味道。沉闷的撞击声响起，透过半透明的塑料门能看到一个扭曲的黑色人影正在疯狂地抓挠门板。我检查了门锁，是那种简单的旋钮锁，被人从里面锁死，里面的丧尸暂时出不来。但保险起见，我又推来了一个沙发，暂时抵在门后，等我手上的伤口好的差不多了，再想办法彻底解决这个隐患。1楼排查完毕，接着是2楼。2楼十分整洁，甚至可以说是温馨。米色的墙壁上挂着几幅风景画，卧室里床铺整齐，被子叠得方方正正，床头柜上还放着一本翻开的书，旁边有个空水杯。这里仿佛在灾难发生的前1秒被按下了暂停键。原主人要么是幸运的不在家，要么就是被困在了1楼那个厕所里。卧室旁边是书房，书架顶上2排满满当当放着奖杯和奖状，上面写着年度畅销作家、文学贡献奖之类的字眼。
其他地方整齐陈列着数不清的精装本小说，烫金的作者名都是同一个，看来这间公寓的主人似乎是个作家。我的目光被书房角落一个不起眼的柜子吸引，打开柜门，又是一阵幸福的眩晕。里面塞满了各种零食、饼干、薯片、猪肉脯、牛肉干、果干、巧克力棒，还有好几听可乐和功能饮料。柜子旁边立着一台饮水机，旁边堆着4桶还没开封的桶装水。很好，这下水的问题也解决了。一直紧绷的神经在这一刻终于得到松解，外面的天色彻底暗了下来，窗外最后一丝天光被夜幕吞噬。门外丧尸的撞击声和嘶吼声不知何时减弱了许多，变成了断断续续的低嚎。他们或许是被其他声音吸引，或许只是暂时失去了目标。我把所有找到的物资都集中到了2楼书房，拉紧厚重的窗帘，蜷缩在书房角落的懒人沙发上。晚餐是一包干啃的泡面，调料撒进去，摇一摇，嘎嘣脆，味道居然还不错。我一边咀嚼着，一边在房子里找到了几个不同接口的充电器。有一个和我的手机适配，我把它插在书房的插座上，看着充电指示灯亮起，心里又踏实了一分。一天的时间过去，网络信号断断续续，但好在还能连接上。各大社交媒体平台和新闻网站的头版都被一个醒目的带有国旗徽标的官方账号刷屏了，账号名叫曙光计划，已经发布了10几条公告。我点开置顶的公告，越看内心越激动。曙光计划通报，全国范围内90%受灾沿海城市的封锁隔离带已初步建立，事态向内陆蔓延的趋势得到有效控制。军方已启动最高响应机制，建立战役级指挥架构，海、陆、空、天、电全域力量已完成集结与整合。首批投入的包括数个重型合成旅、轻高机部队及2栖作战单元，并组建了多个负责搜救、撤离的模块化特混编队，能够在72小时内完成向任何指定区域的战略投送。后续救援行动将依据实际情况，分3个批次向沿海推进。第一批次，山南城、淮河城等，预计3天后展开救援行动。第二批次，安城、百江城等，预计15天后展开救援行动。第3批次，我的目光死死锁定在名单上，找到了我所在的云市，预计27天后展开救援。1个月的时间，比我预想的要快很多。在看着角落里堆放物资，心里更加安定了。在不出意外的情况下，我现在最不缺的大概就是时间了。5天后，当求生的紧迫感被相对安稳的日常稀释后，时间仿佛变成了一锅温吞的粥，粘稠而缓慢地流动着。为了不让自己松懈，我给自己制定了一份堪称军训般的严格作息表。天刚蒙蒙亮，我从书房的懒人沙发上爬起来，简单的拉伸后开始靠着墙根深蹲，用那几瓶密封的桶装水当哑铃做些力量训练。身体是革命的本钱，尤其是在这种需要随时跑路的时候。上午的任务是检查门窗并加固防御，我会仔细检查1楼和2楼的每一扇窗户，确认锁扣完好，用找到的胶带在玻璃上贴上米字格，这是我从电影里学的，据说能防止玻璃破碎时飞溅。1楼的大门和厕所是重点，2个沉重的布艺沙发依旧牢牢地抵在后面，每天我都要确认它们没有移位。下午则是寻宝时间，我已经把这栋公寓像梳头发一样细细梳理了好几遍。除了之前发现的食物和水，我还在杂物间找到了几盒受潮的火柴、几捆蜡烛、一个工具箱，甚至还有一个崭新的望远镜。我把所有认为有用的东西都蚂蚁搬家似的挪到了2楼书房，这里成了我的指挥所兼储藏室。晚上，当窗外彻底被黑暗和嘶吼声统治时，就是我收集信息的时间。我会打开手机，连接那越来越不稳定的网络，屏幕上的加载图标转的时间越来越长，最终变成一个红色的错误提示。有时需要刷新10几分钟，才能勉强加载出社交媒体上的一点新信息。但我乐此不疲，这断断续续的信号是我感知外界、确认文明尚未完全崩塌的唯一期待。日子就这样一天天过去，直到我左手掌上的那伤口慢慢痊愈，最后只剩下掌心一道粉色的新肉疤痕。我知道是时候该解决厕所里那个定时炸弹了。我在书房里找到了一串钥匙，上面贴着各个房间的标签。我把1楼卫生间的钥匙抽了出来，其他的原封不动放了回去。随后从工具箱里挑选了一把沉重的扳手，雄赳赳气昂昂地来到1楼。我费力地挪开沉重的沙发，将一把椅子横放在门口。仅仅是这点动静，立刻就引来了门内激烈的反应，撞击声和嘶吼声瞬间爆发，比平时更狂躁。我将钥匙缓缓插入锁孔，轻轻转动，咔嗒，门锁开了。
门被里面的力量砰地撞开，一个身影嘶吼着扑了出来，但他被门口的椅子绊了一下，动作一个趔趄，摔倒在地。我看清了他的样子，非常瘦弱，穿着一身沾满污渍的浅色居家服，长长的头发纠结在一起，遮住了大半张脸，裸露在外的皮肤是灰败的颜色，嘴唇干裂，牙齿上沾着暗色的东西。他张牙舞爪，发出毫无意义的呵呵声，扭动着试图站起来。我毫不犹豫地举起手中的扳手，用尽全身力气将尖端朝着他太阳穴位置狠狠砸了过去。噗嗤！可能是因为这只丧尸太瘦弱，仅仅一下，他半边脸颊直接凹陷，在地上抽搐了几下就彻底没了动静。过程轻松的有些不可思议。我慢慢走上前，目光扫过他的脸，虽然已经扭曲变形，但还是能看出些许清秀的轮廓。我忽然想起书房里那张放在书架上的照片，穿着连衣裙的女人捧着奖杯，笑得温婉而知性。就是她，这栋房子的主人。心底涌上一种说不出的情绪，感觉堵得慌。如果没有这场灾难，她或许正在灯下构思新的故事，收获更多的读者和荣誉。我甩甩头，驱散这些无用的感伤。爸爸妈妈还在家等我。我现在的首要目标就是活下去，等待救援的到来。我相信这场灾难终会结束，就像曙光计划这个名字一样，这片满目疮痍的土地一定会迎来属于它的曙光。时间又过去7天，在一个平常的下午，城市的供电和供水系统彻底中断。但令人意外的是，那断断续续的网络信号倒是坚持着还没有断开。前些天找到的那些蜡烛派上了用场，每当我夜晚被外面的动静惊醒，再也无法入睡时，就会小心翼翼地取下书架上的一本书，借着烛光津津有味地阅读。这些书的内容文笔细腻，构思精巧，字里行间能感受到作者雄厚的功底。我渐渐沉浸其中，有时候会忍不住感慨，如果没有这场灾难，这个作者该达到怎样的高度？这些躺在书架上的故事又该打动多少人心？而现在，他们唯一的读者只剩下我这个不请自来的房客。最近天气明显转凉，单薄的毯子已经无法抵御夜间的寒意。我打开卧室门，想去找个厚点的被子。因为出于莫名的入侵者的负罪感，这些天我都是在书房休息，尽量避免踏入这个最私人的空间。我抱着一床厚重的羽绒被，正准备离开，目光无意中扫过窗户，透过窗帘的缝隙望出去。远处街角有一栋熟悉的建筑，是那家小型便利店。便利店的金属卷帘门半开，门口几个人影正在下方拼命往下拽，但门轴像是卡死了，试了几次都纹丝不动。他们只好放弃，转身拖来几个货架，手忙脚乱地堵住门下的缝隙。我凑到窗边细看，一共4个人，2个身材瘦削的女性，一个佝偻着背的老人，还有个半大的男孩。他们似乎是一家人，行动间很是默契。一种难以言喻的激动涌上心头。半个多月了，这是我第一次看到其他活生生的人类。接下来的几天，监视那家便利店成了我新的日常任务。我小心翼翼地隐藏在窗帘后，用之前在书房找到的望远镜仔细观察，既是为了打发无聊时间，也是为了提防这群人，看他们是否会对我不利。但可能是因为便利店里的物资充足，他们后续并没有什么大动作，只是偶尔在白天稍微拉开一点卷帘门，迅速出来张望一下，又立刻缩回去。我手上的3部手机早已没电关机，时间失去了精确的刻度，变成了日出日落间模糊的剪影。黑暗如同实质般包裹一切，唯有窗外那永不停歇的嘶吼，提醒着我这个世界的真实模样。这天傍晚，我蜷缩在书房窗边的角落，借着落日最后的霞光，重读加缪的《鼠疫》。书中那座被封锁的北非小城，此刻不再只是一个文学场景，它像一面精准的镜子，映照着我正在经历的灾难。就在我沉浸在书中的世界时，一阵微弱的嗡嗡声突然从窗户外传来，很轻很远，不是丧尸的嘶吼，不是风声，也不是物体倒塌的轰鸣，带着一种机械的韵律感，正在逐渐变得清晰，是直升机的声音。我猛地站起身，来到窗边，身体紧紧贴着墙壁，透过窗帘的缝隙向外看去。远方的地平线处，一架直升机正朝我的方向飞来。军绿色的机身在西沉夕阳的余晖下反射着冰冷而坚实的光芒。清晰稳定的女声通过扩音器传进我的耳中：全体幸存者请注意，全体幸存者请注意，第2批次救援行动已顺利完成，第3批次救援行动将于3日内从西区开始推进，请幸存者们保持冷静，保护好自身安全，等待救援。重复，第3批次救援行动将于3日内从西区开始，
请保护好自身安全，等待救援。直升机没有停留，带着广播声和轰鸣声，向着更远的方向飞去。我依旧保持着那个姿势，僵在原地，怔怔地望着直升机消失的方向。爸爸妈妈，我要回家了。我喃喃自语，声音带着难以控制的哽咽。街角便利店那扇许久没有动静的门也开了，那4个幸存者互相搀扶着走了出来。他们仰着头，同样望着直升机远去的方向，激动地拥抱在一起。泪水模糊了我的视线，在一片朦胧的光影里，我似乎看到了那个被老人紧紧抱着的小男孩，正朝着我这边用力地挥手。我内心忽然涌起一股冲动，想要把这段经历记录下来。我走到书桌前，翻出一个空白的笔记本，笔尖悬停在扉页上空，起个什么标题好呢？片刻的沉思后，我下定决心，郑重地写下了4个字：丧地曙光。